画面上，这座台检站是由台积电所来发起的内部乐观所来填过防疫的台检站，讲究着零接触、低污染，彻底启用了，将伊个机密病宜来进驻。而台积电面对这波疫情，希望保护医护人员的安全，加上南国的专业人员，当时因为讲工课需要爱出去境，提供着 PCR 检测阴性报告。所以讲自费采检的人是真侪，所以讲有了伫个横区来设立着采检站这款的想法。今天在台南设置。民接触防疫采检站，我相信在这个炎热的天气里面，无论是它的舒适性或者是安全性，绝对是最好的一个礼物。疾病病医表示讲，零接触的防疫采检站会当将检体流程标准化做设定，透过高科技的技术降低了伪阴性的产生，同时减少医护人员接触到传染病毒风险。大家最担心的这个筛检的问题呢，那承蒙台积电慈善基金会第一步捐赠台湾，在台南这个地方来这个 operate 的这个无接触的。这个防疫筛检站，那我们今天要引进的这个检验呢，它 PCR， 但是呢，它大概20分钟到30分钟就出来了哈，所以这个是一个相当好的一个检验。那这体检站嘛，有过两礼拜后会当来提供着自费体检，上近25分钟就当完成着体检的。南天新闻台以下南科采访报道。